小朋友的慢性咳嗽有一种情况是很容易被忽略的，它就是鼻涕倒流所引起的咳嗽。那么我们孩子很长时间的咳嗽，家长可能查了很多种的病原体呀，包括支原体啊、病毒啊，包括肺片啊，这些都做了，始终没有结论。那么这个时候不妨换一个思路，考虑一下有没有可能是因为鼻涕刺激嗓子所造成的咳嗽。鼻涕倒流所引起的小儿咳嗽常在夜间出现，孩子可能咳嗽就醒了，检查可以发现孩子鼻腔里面会有很多分泌物，有的孩子呢鼻涕就挂在鼻子后边嗓子上面的位置。很多小朋友他不太会擤鼻涕，也不是很会表达，所以说这种鼻涕倒流所引起的咳嗽常常会被误诊或者是被忽略。当然，引起儿童慢性咳嗽的原因有非常多，于大夫举例的鼻涕倒流只是其中的一种比较容易被忽略的一种原因。那么家长要重视儿童的2种鼻腔鼻窦的疾病，那么第一呢就是过敏性鼻炎，第二呢就是儿童的鼻窦炎。我说明白了吗？关注于大夫，我是您身边的医生朋友。